大家好，我是苏老师。在这次内容，我要教大家如何利用 Motion 来制作动画，输出给 Final Cut Pro 来制作这种片头的使用。首先呢，这一次的录制是在新的作业系统，也就是 macOS Ventura 上面来做录制的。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萤幕左侧这里有一个叫做目前调度的功能。这个目前调度功能是 Ventura 的一个新的功能，那它可以让你把这些原本隐藏在 Dock 上面的这些应用程式的视窗呢，陈列在桌面的左侧位置。这个功能基本上你可以透过右上角的控制这边有一个目前调度的功能在这里，你可以把这边按下去之后，这个目前调度的功能就会被取消。再按一次之后呢，这个目前调度的功能就会被启用。接下来呢，就是准备介绍大家如何在 Motion 里面制作这个动画的影片。不过先前老师已经先做好这个动画的影片的部分，所以我在这里先把 Final Cut Pro 点选出来，然后给大家看一次。好，在这段影片里面包含几个部分，第一个就是我们刚刚所讲到的 Motion 的动画的部分。这个动画基本上是带有透明层的条件，所以你可以看到背景的影片的部分。另外呢，这边有一个就是字幕的部分，这个字幕部分是 Final Cut Pro 内建的 3D 字幕的一个模板。还有呢，在下方的这些配乐音效的部分，也都是来自于 Final Cut Pro 内建的音效来使用。所以说，大家在使用 Final Cut Pro 或者是 Motion 的时候，其实有非常多的模板可以直接利用。不需要完全靠所谓的这个协力厂商的外挂或者是这些素材来使用。好，那我们准备去做这个动画的部分，所以我们在这个 Dock 上面选择 Motion。在启动 Motion 之后呢，我们在它的这个计划案浏览区这里去做这个计划案的设定。首先我到这边选择 HD 的解析度，然后这边格率我先设定在30格。时间长度这里呢，我设定在10秒的长度，然后确认之后就按打开。在打开 Motion 的面板之后，我们就准备先加入一个物件。加入物件的部分，我这边先选择这个形状物件，也就是圆形。那快捷键我可以按 C， 在浏览区这里呢，我们可以直接拉出一个圆形。可是拉出一个正圆，我们可以按住 Shift， 然后拉出一个正圆形出来。接着到右侧检阅器这里，选择这个圆形，然后选择检阅器。在 Properties 项目这里，我们先把它做一个坐标的归零，也就是在变形的项目这里，坐标 Position 这里呢，我把它 Reset Parameter， 就是重置它的参数。接下来到形状 Shape 这里，选择它的 Geometry， 就是几何项目这里呢，我把它的这个圆形的大小设定在60的尺寸上面。接下来用复制的功能，复制功能在这个位置 Replicate， 在右上角的这边工具列这里。那我也可以选择这个圆形，然后按 L， 它就可以直接快速的直接套用这个复制的效果。这个复制效果这里呢，我们来做一些设定。选择复制的项目，然后到检阅器这里选择复制的控制这里。第一个就是说，因为我们等一下会变成一个 3D 的空间，所以我在复制控制这里，我把 3D 的项目先勾选。接着呢，我到形状这里选择 Box。大家注意，这个 Box 必须在 3D 的项目被勾选之后才会出现这个选项。在这里呢，我先把它的大小 size 设定在600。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在我的显示区这边就会出现一个方形的这个复制阵列的显示。接下来我们再做一些设定，到上方的加入物件这里，我们加入一个摄影机的项目。在摄影机这边选择之后，因为我们原本是一个2D 的平面，所以它在这边会主动问你说，我们准备转换成 3D 的空间，所以就按 Switch to 3D。加入了摄影机项目之后，我们就要让这个摄影机做一些动作。所以到资料库，然后选择行为，在行为这边有一个摄影机 camera 的项目，这里呢选择 sweep 就是这个旋转摄影机的位置。
把它加入到摄影机的项目这边来。接着选择 Sweep， 然后到检阅器这里，在 Sweep 的设定这里呢，我设定在360度，然后呢，它的速度这边我选择加速。这边设定好之后，我们来检查一下画面，也就是说，这个摄影机会产生一个这种旋转的移动。可是这边大家注意，因为我们这边是一个2D 所产生的这个复制的阵列。所以你会发现说，这边的圆形看起来好像是变成一个平面的条件。我可以回到刚刚 Replicate 这里呢，选择 Replicate 的控制这里，把这边 3D 下方有一个 Best Camera， 就是面对摄影机这里把它勾选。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说，怎么旋转它都会面对摄影机。不过因为我们现在颜色都是白色，所以我到下方的细胞控制项目这里呢，把这个色彩模式这里选择 Over Pattern， 然后这边色彩渐层这边我先选择 Rainbow 彩虹的色彩，把这个色彩乱数也就是 Color Repetition 这里呢把它设定在2，看起来比较暖色系一点。接下来呢我们来做一些动态，我们先选择 Replicate 的项目，然后选择资料库，在资料库选择行为，行为之后选择 Simulation 模拟，在模拟这边呢，我们选择 Random Motion， 就是所谓的动态乱数的条件，然后把它加入到这个复制的项目这里来。一样的，选择检阅器，在检阅器这边，你可以看到在行为项目这边就可以看到动态乱数这里。在动态乱数这里呢，我们先勾选影响每个物件。然后这边呢就是 Amount 强度这里呢，我把它设定在300，然后频率这边我就把它设定在 2.0， 杂讯这里呢我就把它设定在1，这个拖拉拖移的部分呢，我就把它设定在 0.15 的参数，然后包含在 XYZ 轴，因为我们现在是一个 3D 空间，所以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个散开来的条件，它是包含 Z 轴的条件。这个时候我们按一下播放，你就可以看到这边所有的圆形呢都会直接散开来，然后随着你的摄影镜头形成一个360度的旋转。这边你的发散这里也可以透过这边动态乱数最下方有一个乱数的种子，这里呢你可以把它按有一个双圆形的箭头，这里呢就可以改变你这个动态乱数发散的形状。接下来呢我们先把这个动态乱数的时间位置稍微做调整，也就是到 Motion 的时间轴这里，选择 Random Motion， 然后移动你的播放磁头。假设我这边先移动到1秒15格的位置，然后按下 I， 让它的起始点从这个位置，也就是说你刚刚这边的阵列先转一圈之后，然后才会形成一个离散的状况。接下来呢，我把它离散之后，我们形成一个聚合，所以我这边先把播放磁头移动到大概4秒的位置，然后到资料库，一样的选择行为，选择模拟，选择下方的这个叫做 Vertex， 就是旋转。你可以看到上方这里有一个预览的显示，它会像是一个旋转的条件，所以一样把它加入到这个 Replicate 的项目这里来。然后选择这个 Inspector 检阅器，在这边行为这里呢，选择看到刚刚这个 Vertex 的这个选项之后呢，第一个影响这里呢，我把它选择所有的物件，然后强度这里呢，先给它来个2000的参数，强一点。这边 Influence 也是影响的条件，这边给它来个4000。这个拖拉拖移我给它来个10。然后一样包括 Z 轴，然后这边呢轴心点这边我给它一个 X 轴，这边呢你就可以看到它这里就会整个缩起来。可是因为这个计划的设定呢，把它设定在加入的时候会从这个起始点加入，所以一样的选择 Vertex， 然后把播放磁头移到4秒的位置这里，一样按下快捷键 I， 让它的起始点到这个4秒的位置。这边我们再播放一次，离散，然后聚合。这边都设定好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再做其他的设定。
首先呢，这个圆形我想让它有一点风格，所以我到这边选择刚刚这个圆形的形状，然后到检阅器这里选择 Style， 就是这个形状的风格这里呢，第一个就是填满模式，这里我把它选择渐层，在渐层的选项这里呢，我把它选择成这个 Grayscale， 就是灰阶的条件，然后在渐层这里把它展开来。第一个，我把它的形式改成这个雷达型，就是扩散的条件。第二个，我把它的起始坐标 Y 轴这边设定在0，然后在结束坐标这边的 Y 轴设定在-200，然后 X 轴这里设定在200的点的条件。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我们的这个圆形呢，就有一点带有这种渐层的风格。第二个，我们到资料库这里选择滤镜。在滤镜这里呢，选择风格，在风格这里呢，我们选择这个叫 Indent， 就让它有点立体化，所以把它加入到这个形状这里 ，Apply， 选择检阅器，在检阅器这边一样，在滤镜项目这里，我们把这个 Brightness， 就是明亮度这里把它拉到最大 ，Ambient 就是这种环境条件拉到最大，然后深度把它拉到最大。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每一个圆形呢，就变得比较明亮一点。接下来呢，我们再做其他的设定。首先呢，它发散之后，然后集中，对不对？所以我们会有一个爆炸的条件。所以我先把刚刚这个离散聚合的群组这里呢，把它的结束点设定大概在6秒的位置。设定在6秒之位置之后，按 O， 让它的结束点到6秒的位置。接下来我把播放磁头稍微往前到25格的位置，然后到资料库，在资料库这里我们选择 Particle Emitter， 就是粒子的这种素材库，这里选择 Pyro。Pyro 这边就是所谓的烟火或者是爆炸的项目。在这边第一个项目叫做 Big Blaster， 就是大爆炸。然后我在这边加入的时候，记得先在这个计划案面板这里呢，先把它加入一个群组。也就是说，我们等一下这个 Big Blaster 会加入到这个群组里面，然后我把它加入进来。加入进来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我这边聚合之后就会有一个爆炸。可是这个爆炸你会发现它也是变扁的。因为它并不是一个 3D 的物件，所以我在这边选择刚刚这个 Big Blaster 的粒子的项目这里呢，然后选择检阅器，在检阅器的 Emitter Control， 就是这个粒子的控制这边的 3D 把它勾选，刚刚的爆炸呢就会变成一个360度的大爆炸。可是这个爆炸呢，我希望让它做一点更扩大的条件，因为你会发现说这个爆炸好像不够大，所以我到这边来选择群组。在群组这里呢，我选择 Properties， 就是这个基本参数。在这个多方这里呢，在后方这个箭头按下去，我加入一个行为参数，也就是 Ramp。Ramp 就是递增或递减的一个参数。Ramp 这里呢，在它的结束参数这边给它400。所以这边大爆炸，你可以看到它就会整个扩散到非常大的爆炸。这边我们再做一些设定。假设这边大爆炸这里呢，我希望它的结束点大概在8秒的位置，所以我先把这边这个计划案的时间长度往前缩到8秒。先把这个播放磁头移到8秒位置之后，到上方选择 Mark， 选择这边 Mark Play Range Out， 就是你的整个播放范围的结束点这里，你可以看到这边结束点就会往前移。同样的，我把这边的群组也都稍微往前移，也就是说以8秒为我的整个时间长度。第二个，这个摄影机也是一样，选择摄影机，然后按 O， 让这个摄影机的时间长度移到这个位置。这边都设定好之后呢，我们接着看一下我们刚刚所做的设定：旋转、发散，然后聚合，然后大爆炸。可是这个聚合这里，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个颜色，所以我回到刚刚 Replicate 这边，在复制的项目这里呢，选择复制，然后选择细胞控制。在细胞控制这边有一个叫做 Additive，
Blend， 就是融合模式把它打勾，所以它这边这些物件呢都会变成是这种透明的融合的条件，就像这样，然后聚合，然后爆炸。我再继续做一些设定。第一个就是说，我希望刚刚这边的圆形呢，它到某个时间点集中之后会缩小，所以在集中这边缩小这里，我大概在4秒20格的位置这里呢，选择刚刚的圆形，然后到 properties 就是基本参数这里再缩放，跟刚刚 big breast 一样，我把它加入一个行为参数，然后加入 ramp。可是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时间轴这边 ramp 它也是从这个起始点开始，所以我在这边把它的起始点移到刚刚播放池头4秒20格的位置，然后把结束的参数设定在-100，它会变成逐渐的缩小。好，那我们来看一次，然后缩小，然后大爆炸。所以这边你就可以看到我这样的效果就形成了一个比较完整的离散，然后聚合，然后缩小爆炸。可是我现在想要做一点，比如说像是科幻片的片头，所以呢我在做一些设定。我先把这个 replicate 这里呢做一些乱数，也就是说刚刚这边 replicate 的这些数量在 arrangement 就是安排这里呢，我把它变成一个乱数的填满。这边你可以看到我的点数减少了，所以在这个点数这里呢，我把它加入到200个点数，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到下方这里，它的大小这边我先把它缩到 50%， 然后这个缩放的结束这里，我把它设定在200。这个缩放的乱数这边，我把它设定在100。所以你可以看到我这边它会变成一个乱数，有大有小的形状。可是这边呢，我觉得好像比较缩在一起，所以我在这边的 size 就是它的尺寸这里呢，设定在800。那800这里你就可以看到它就会比较离散一点。我可以用这边有一个 replicate C 也是乱数的设定，这里呢把它稍微调整一下，选择我比较想要的形状。好，大概是这样子。所以我这边就会像是这样的一个条件来显示。既然是科幻片这里呢，我就把这里也就是色彩渐层这里，我选择一个上档的色彩，就像这样子。不过呢，我们现在的镜头是横移，也就是 Y 轴的旋转，所以我想让它有一点比较特殊一点的镜头位置，所以选择镜头的 Sweep， 然后 Sweep 这里呢，我的 Axis 就是它的轴心这里，我从力轴这里把它做一个旋转，这边你就可以发现我的视觉感不一样了，刚刚是一个横移，现在变成一个旋转，然后聚合，然后爆炸的效果。接下来呢，我先把它做一个存档，所以 Command+S 存档，然后比如说聚合、离散，然后爆炸。存档之后呢，我选择输出，我选择右上角的分享输出，然后选择输出影片。在输出影片的视窗这里，我们先做一些确认，比如说在设定这里，第一个就是格式的部分，主要是影片的部分，因为我们这边并没有把声音带进来。第二个就是你的编码一定设定在 ProRes 4444，如果你品质要好一点，可以选 SQ， 可是档案就会比较大。第三个，解析度依照我们原本计划案的设定，色彩空间也就依照我们原本显示区的条件先来做设定。接下来呢，就是 Color Channel 一定是带有 Alpha 的选项，然后时间长度是跟着我们刚刚设定的结束点来做设定，而不是整个计划案，所以我在这边选择使用播放范围。另外呢，在算图这里，如果说你想要输出比较好的动态画面的画质呢，你可以选择 High Quality， 但是注意你这边选择 High Quality 的时候，输出的时间也就会比较久。老师这边先选择原本浏览区的设定，好，这边都设定好之后，选择 Next，
给它储存档案。在储存档案的过程，因为它是一个输出，所以我可以到右侧这里点按这个圆形，你就可以看到你正在输出的项目的进度。输出完之后呢，我们就准备把刚刚输出的影片输入到 Final Cut Pro 这边来，点按隐藏，然后选择 Final Cut Pro。在 Final Cut Pro 这边，我先按 Command 0，把它恢复预设的工作视窗 ，Option N 产生新的一个事件。这边我准备做一个片头，这个片头我把它设定在末日战记。接下来呢，我们输入媒体选择桌面，选择刚刚这个动画影片，我们检查一下，然后把它先保留在这个桌面上，然后输入进来。第二个，我们就开设新的编辑专案 ，Command N， 然后跟着我们刚刚这个设定，老师这边就比如说这边呢就设定片头，然后按 OK。接下来呢，不是直接把这个动画带到时间轴，而是到这里来，在字幕跟产生器这里选择 3D Cinematic， 3D 的电影的片头，那选择这个第一个就是有地球背景的这个 3D 字幕，然后按Append 把它带到时间轴上面来。接下来呢，我就把刚刚这个动画呢，把它带到片头的位置，选择这个动画片段，然后按 Q 带到时间轴上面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播放一下。在这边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刚刚这个字幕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字幕这边有一个进来，可是我想把它变成出去。为什么把它变成出去？因为这边爆炸的时候可能把字幕推出去，所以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时间调整的功能，也就是 Retime 的功能，把它反向。所以选择这个字幕片段，然后到显示区的左下角这里选择 Retime。可是问题是，这个 Retime 的选项是没有办法被选择的，也就是说，字幕片段没有办法直接耗用这个调整时间的功能，所以我这边可以这样做：选择字幕片段，按右键，然后选择 New Combine Clip， 就是产生一个新的复合式片段，也就是 Option G， 然后产生一个复合式片段。当你把这个字幕片段转换成复合式片段的时候，就可以使用调整时间功能。那这个时候我就把它 reverse 反向，我们来播放一下。所以你可以看到刚刚的字幕动作整个就颠倒过来了。也就是说，你在用 Final Cut Pro 的时候，其实有很多的功能你可以互相利用，而不是直接耗用就好。不过在这里呢，因为我这边有一个爆炸，然后刚好字幕有一个往外推的动作，所以我先移动到爆炸的位置，然后选择刚刚这个复合式片段，在这个时间位置，我把它做一个时间调整的切割。切割的条件就是到这里来，选择调整时间，选择 Play Speed， 快捷键是 Shift B， 在这个位置你就可以看到我刚刚的这个时间呢就被切割开来了。接下来呢，我到这边后方这里选择它的速度是2倍，这边你就可以看到这边，然后爆炸推移，整个字幕速度就加快。可是问题是，你会发现这个速度没有加快多少，所以有一个条件，你会看到这边我们调整时间有一个叫做速度的转场，在这个节点的位置点2下，出现这个速度转场，这里我把这个勾选取消。在这边再播放一次，你就可以看到字幕就突然被推移了。后方这里还有一点空间，所以我就把这个速度把它符合我们刚刚的动画的时间长度，这个速度也就会增加了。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字幕片段来上文字的部分，可是因为它是一个复合式片段，所以我这边点2下，进入到复合式片段里面，才有办法去针对这个字幕片段去做进一步的调整。选择字幕片段，然后到检阅器这里，输入我们想要输入的文字，比如说星球末日战记，然后把它拉到最大的尺寸。在这边呢，我们选择一个中文的字型。好，我们先选择这个
兰亭黑，然后把它 heavy 就是最粗的字体。接下来呢，我到这里来选择这个字幕，在这个显示区稍微把它往上移，就是让它比较亮一点。然后到下方去调整这个 3D 字幕，在 3D 字幕这边选择这个右侧的显示，展开来，选择它的厚度，把它拉到最大。第二个呢，就到这里来，我选择它的材质，让它是一个黄金的好了，像这样子。这边都设定好之后呢，我们就回到刚刚的时间轴编辑这里，回到前一个编辑，第一个我们可以到这里来，在这个左侧的箭头按下去，或者是 Command 右括号，它就会回到前一个时间轴的编辑这里来。那我们再看一次。这边呢，字幕跟动画完全的符合，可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字幕好像被动画遮住了。虽然说我们刚刚输出 ProRes 444带 Alpha 的影片，可是呢，这一些实体的部分它本身是不带 Alpha 的。我在这边选择动画，然后到检阅器这里选择上方的合成，然后在融合模式这里选择相加 Add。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看到字幕在这个球形的图示里面就可以看得很清楚，然后爆炸带出来。接下来呢，我们准备去做音效的部分，所以我先从这个爆炸的声音来选取。所以在爆炸这里呢，先把播放磁头移到这里来，到右上方照片跟音乐这里选择 Sound Effect。在声音效果这里我们先选择这里，就是 Weapons 武器。在武器这里，我先选择这个 Gun Cannon， 因为老师先前已经大概选好我想要哪些音乐或者是音效。音效的选择，通常大家在制作的时候都会花一点时间在做选取的部分。我在这边呢选择 Gun Cannon， 然后把它 Q 连接到这个时间轴这里来，所以我们听一次。好，我这边可以稍微往前一点点，像这样。后方这里就 Option 右括号把它去掉尾端的部分，然后这边我把它拉出一个淡出，就是让它的声音到这边就把它逐渐变小声，可以多一点，或者是让它变成另外一种，比如说线性的淡出。第二个就是这边我们聚合的音效，这边聚合这边它会缩进来，所以聚合这里呢，我来选择一个音效，到这边音效这里选择 Sci-Fi， 选择科幻的音效。在科幻音效这边，老师先前已经决定选择像是这个喷射机经过的效果。当然原本我想要选择像是雷射枪，可是听起来弱弱的。那我在这边我就选择这个喷射机，一样，先把你的播放磁头移动到你想要的时间点位置，按 Q 带下来，那它就会像这样。接下来呢，我想要来一个这种环境音，因为像外太空，当然外太空应该是无声的，只是说我们在看影片的时候，声音总是一个我们的情境的模拟。所以在这里选择 Ambience， 就是环境音。在环境音这边呢，老师已经先选择像是这个风吹的声音。我选择刚刚这个复合式片段，按 X， 让它选择一个范围。然后在这里呢，我从大概这个位置，就是这个风吹的声音的这个时间点，按一个 I， 然后按 Q， 直接3点剪辑把它带下来。有环境音，有音效，那我们再来一个背景音乐。选择背景音乐就是到这里选择 Jingle， 就是串场音乐。在串场音乐，老师这边已经先选好一个叫做 Mastermind 的背景音乐。一样的选择这个复合式片段，按一个 X， 然后在这边选择刚刚这个音乐，然后按 Q，
这样就完成了我的一个片头的影片的制作。我们来播放一次。基本上我们在使用苹果的这些应用程式的时候，其实不一定要借由其他的这种协力厂商的外挂或者是这些材料库来制作。也就是说，像老师刚刚直接在 Motion 里面去做这个动画的部分，当然记得你输出的时候要带有所谓的透明层的条件，带到 Final Cut Pro 的时候才不会遮到背景的部分。第二个就是我们在 Final Cut Pro 这边呢，你也可以利用这个带有背景的字幕来作为这个衬底的部分，当做我们的片头的一个制作。而且呢，你可以利用其他的像是时间调整的工具去做一些这种速度的处理，然后再加上 Final Cut Pro 内建的这些音效，你就可以完成一个片头的制作。在这次的内容，如果有任何的问题，欢迎在下方的留言处跟老师一起讨论。谢谢大家。